快坐吧。你想喝什么？你家有什么呀？我上周新买了台咖啡机，要不要喝咖啡？也顺便试试我的新机器。是吗？好呀，正好我有点困，喝杯咖啡提提神。好，你等一下，我这就去做咖啡。你咖啡要加糖吗？不加糖，但加点牛奶。好。来，你的咖啡，谢谢。加奶不加糖。怎么样？很香，不错。这咖啡机哪买的？就在街对面的商场买的，那天正好搞活动，打8折。我一直都想要一台咖啡机，所以立刻就买了。是吗？那我改天也去看看。是的，你去看看，说不定又有什么别的促销活动。这咖啡机可以煮不同口味的咖啡吗？比如拿铁、玛奇朵之类的。只要你放不同口味的咖啡包就可以了。咖啡包贵吗？不是很贵，5块钱一大包，可以喝很久，我觉得很划算。那我得走了。哎，你去哪儿？你刚来。去买咖啡机呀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跟你一起去。